假，给他眼睛闭起来，眼睛闭起来。来那个，对，你摸索谁比较？对，笔记本拿出来。这是真的。我玩一下。会写的举手。写什么？不知道对不对？我会讲，不是很确定。第一题 OK 了吧 ？OK。第一题已经学会的请举手。第一题已经学会的，放下。江敏还不会。大字。有史大字。对，理工大字。我觉得小大字。对。第二题呢？对，明天的3题。啊，第二题不要上数学哦。不管呢。啊，我也知道。太高了哎！不是你的错。大家都来上啊！好啊！我来上，我来上。美术老师。哎呀，让先人的我来上吧。也来啊。上生物叫淑珍来上。好啊。要来上生物吧。我会画下来耶。跳舞电脑的。就是脚。打电。来，看这吧。好 ，OK， 看这边，看这边。那个。首先，他们2个有一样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一样的是谁？一个是加2，另外一个很像，可是还没有完全一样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先把它变一样，对不对？那我怎么把它变一样呢？只用模仿。而且9减3，9减3等于3减9，他们2个算出来不是都是6吗？只不过一个是正的，一个是负的，对，可以吗？你好吗？先听我那边。在看我这边，你那个东西我就要没收了。好，没收了，快一点。那个好看的东西我就要拿走了。好一点啦，拿50公克的。再加1个啊，没关系，送你。我这里拿了一个鸡肉。好。那个，他们2个相减是6。事实上，不管你谁减出来都会减出6，对不对？一个减出正的，一个减出。对。也就是他们2个只差了一个负号而已，只差了一个负号而已。所以我只要把6加上一个负号，就会变负6，对不对？我只要把负6加一个负号，就会变6，不是吗？负号可以让它跑到另外一个位置去，跑到另外一边去，相反的那一边去。安迪哪里有问题？我的3，这样吗？还是这样？好 ，OK， 谢谢。好，那所以我9减3，如果我想要变成3减9，9减3想要变成3减9，要做什么事？要加负号，对不对？6要变负6，要加负号，对不对？负6要回去6，再加一个负号，是不是就变6？加一个负号就可以变过来，加一个负号就可以变过去。了解大家了解吗？好。所以9减3，我如果想要变成跟它一样，我只要在前面加了一个负号，就会跟它完全相等，就会完全相等。那3减9如果想要变成它，就在3减9的前面加了一个符号，就可以跟它完全相等。所以我们讲的东西是这样 ：A 减 B 跟 B 减 A，B 减 A 想变成它，那就只要在它的前面加负号就好。先把这个记录好。A 减 B 会等于 B 减 A 加负号。这个行。因为这个转变非常的重要，这个你要会变。因为有时候我会需要把 B 减 A 变成 A 减 B， 有时候我会需要把 A 减 B 变成 B 减 A。那这个变来变去就是透过一个符号而已，没有什么。
透过一个符号，透过一个符号就变过去。先把这个好好的写好，每天都要写。先把这个好好的写好，因为这个很容易听不懂，或者说下一次又很容易忘记。然后，所以a 减 b 的平方跟 b 减 a 的平方为什么会一样呢？因为 a 减 b 我可以换成 b 减 a， 也可以这样换吗？a 减 b 都等于 b 减 a。a 减 b 有没有是 b 减 a？ 不行，我一定要怎么做才会一样？所以 a 减 b 的平方就可以换成这个的平方，对吗？那这个的平方代表的意思是这个连成两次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这个负 b 减 a 这个东西，负 b 减 a 这个东西连成两次，那连成两次你会发现负负的正，复数乘复数变正的，所以就最后这个负号根本不用看，就只要看 b 减 a 连成，所以 b 减 a 的平方会等于 a 减 b 的平方，可以吗？就把这个写好。写好就记起来 ，a 减 b 的平方会等于 b 减 a 的平方，因为那个负号会被平方变，让它们变来变去的那个负号会因为平方而消失，所以 a 减 b 的平方跟 b 减 a 的平方完全相同，符号完全没有作用，因为平方让符号的作用消失了。好好的做记录。这个上次我有写过，这个也相当于是绝对值 a 减 b 的平方。绝对值的功能是要把这符号去掉，只看那个数字，平方的效果跟绝对值有点像，平方的效果也让那个负号的功能消失了。我同样在算9减3的平方，跟我在算3减9的平方，跟我在算绝对值3减9的平方，或者是我在算9减3的绝对值的平方，这4个在算的过程当中，通通都只在算一个东西，6是等于6，符号完全看不到。不管你是在算这个，还是算这个，还是算这个，还是算这个，从头到尾全部，不管它还是它还是它，通通只是在算6乘6而已。符号被平方掉了，符号的功能消失了，因为平方，因为绝对值消掉了。好，所以这一个我就可以把它改写为3x减1括号 x 加2，后面那个就改写为 x 加2，最后这个就改写为什么？3x减1的平方，完全不用担心它真的完全相等。然后再去写，马上写，跟早上那一题算法一样，跟早上那一题算法一样。同学你要勤劳一点，请你自己挖洞。因为这边只有2个而已，2个。换句话说，这2个乘起来必须是3，这2个乘起来必须是2，自己挖洞记。已经完成的。已经完成的把
习作拿出来写，31到33，然后你先对答案。填完之后要写答案，不写。漏掉了。下面这个前面是平方，所以这里是2个3，对，少了一个东西，但是已经写对了。如果我黑板上讲的东西你已经 OK 的同学，请你把习作31到33。这次段考的范围从2至3，从对跟试运算开始，第4地理之前的那个单元开始，也就是从2至2开始。对，2至2到3至2，2至2到3至2，但是请你们写到3至3，因为10次加乘法的功能非常强大，可以帮你解决所有的问题。就写到3至3就好。写到3至3，国风 OK 吗？补习你暂时先不用，有时间就写，暂时先不用。写完了就对答案在那个对。一定要练习，你只听我讲是没有用的。你听我讲听懂就代表会写，早上你就很清楚。听我讲不懂，可是真的自己下笔写的时候，会突然写不出来。那个没有关系，因为你还在做一个连结，所以你一定要强迫自己一定要动笔写。你不动笔写，永远没有机会。永远都只停留在听懂，你是不会写，对不对？你一定要强迫自己动笔写。好，同学，请问一下，只有这一个可以放在这里。会放在这里的东西应该是它有，它也有，对不对？好他们2个都有 x 加2，所以我这边一定会放 x 加2，因为到时候我乘起来才会有，对不对？我乘起来才会有，对不对？可是只有 x 加2而已，还有一个吧？还有什么？我有3x减1，你也有3x减1，所以我也会放3x减1。这样这2个乘以它，就会有这2个；这个乘以它，也会有这2个。那这一段上放的这个空白要放什么？你知道这个叫什么意思吗 ？x 加2乘以3x减1的平方呢？平方什么意思？3x减1有几个？2个在乘法哦。那你还缺一个不是吗？所以上面要摆3x减1，这样这2个乘起来才会变 x 加2，然后3x减1的平方。这样，那这个空格呢？我们2个乘起来要变它，不是一模一样的吗？那我们2个乘起来要变它，那它一定要填东西啊，不然的话没东西乘，这里就没东西啊。如果你这边没有填东西，就是0呢。那你乘以它就没了呢，就0呢。那怎么办？那填多少？啊？填多少？填。我怎么觉得你讲1跟0？我觉得有没有？我觉得他讲很像讲0。有没有？你在讲0，在讲1。这里要填1，因为这个乘以1才会真的是它1倍，1倍。但是你写到这里，预制你写到这里不算写完了，你写到这里没有写完呢，这个叫计算过程，有写了。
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你还没有写完呢。你已经算完了，可是你还没写完呢，你还没写答案呢。答案要写什么？我把这一个给因式分解成这两个相乘，所以你要告诉我最后这个变因式分解成，这个没有写，你等于0分呢。我跟你讲真话哦，你没有把这个写出来，你就是没有分数，也代表你不知道你写的东西的答案在哪里，这个很重要，所以会得到什么呢？这一个跟这一个乘起来真的是我的答案，好，所以我就把它因式分解成1加3x减1乘以下面的东西是x 加2乘以3x减1，然后最后会写出什么？所谓的1加3x减1，在这个括号里面整理一下会变成3x。哎，你有负号的时候，哦，犯了一个错误。来，请问错在哪里？这两个乘起来根本不是它，因为前面还有什么？还有一个符号，所以我这边必须要这样子，这两个乘起来才会是负的它。所以这里必须是减。好，那1减这个就会是1减3x加1，好，减再减变加1，所以这个会变负3x加2，然后后面乘以它，还要乘以它，这两个在做乘法，所以就直接写乘以第一个小括号 x 加2，再乘以第二个小括号3x加2，写到这边才叫结束，写到这边才叫结束。看黑板才会写的，重写一次。麻烦你重写一次。如果你刚刚是看黑板才会写的，请你现在完全重写一次。不要小看这个训练哦。你们常常被人家教，有没有？教到后来，你还是不会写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只是把它写的东西抄过来，教几遍也没有用。只有你从头到尾能够自己写，那才叫做真正的东西，才真正学到东西。那我给你时间，就是我在等待你学会，我在等待你学会。那没有问题的，请你习作3之1到3之3，尤其是3之1，先把它解决掉。3之1看看有没有困难。我们先把3之1解决。3之1解决的人，我们再继续进行其他的这样。那我还在等你学会，所以你不要急，我就是在等你，我让你慢慢学会。所以我在等你的时候，你没有善用时间，就浪费掉那些时间。千万不是因为你看了我写的之后，然后把它背下来、记下来，然后写上去。这样我教100题，你也不会1题。看懂、弄懂，要再重写一次，不要嫌麻烦，我都不会嫌麻烦的，等你，一直在等你。然后不懂，赶快问，问我讲的最清楚。问其他同学当然没有关系。不要嫌麻烦，你可能再重写一次。我真正感觉你可能还是可以让。如果你没有问题，请你去把3之1的结构给它写写。遇到困难的话，你必须要自己练习才行。10分都没有用，就
整个单元，2至2到3至3，2至2都，2至2就2至3，2至3，那我2至3是第4定前面的单元，2至3至3，2至3。不会写，先试着写，赶快写，不是一定要写，因为我刚刚跟你讲的方法。因为看别人写，永远还是不会写，只是把他的窍门学过来，除非有自己想自己写。帮你4边解出来，那你就利用第4边解方法填空的方式，就是这个方法。用数的也可以，就是用第4边解的方法。我希望你们写在，不管写在笔记本啊，还是写在习作上面的，都可以有自信做这一题。还有哪里？你这里还没算出来。先翻开到小珍不会算的题目，40页最下面那一题，40页最下面那一题，马上算那一题，每一个人都一样，看谁可以比小珍还要快，先算出来。不要。40页的最下面的第4题。你早就算完了，我是说现在才算的。现在才算的。来，所有人算那一题。你那一题也会的，你就比小珍还厉害。基本上没错，但是换人的问法，这样才这么说。多少念出来？大。
不吃吧？确定都没问题。那你拿课本出来写写错。课本蛮多的，你已经都吃到33。课本是拿来做练习的，课本是拿来做练习。可是我的课本好像是的。好，没关系。对啊，我的课本也是新的。好，是的。而且我有2个家。需要这么辛苦吗？人家都要把它并起来，啊，你还把它展开。日本笨的，你应该往前发。一定会的，加油！来 ，OK， 来看那个。来看这边。哎，看这里哦，哈。这2串，可是你要会看，它是2串再相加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希望最后让它变相乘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你看得出来吗？它是2串再相加，它是2串有没有一样的东西？有啊。有谁？就是相似的东西。x 减1跟1减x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每个不一样。但是好，好，倒过来，这个直接改成x减1，直接换成x减1嘛，可以这样吗？这个这样。是，对，所以要在它前面加什么？哇。所以请问一下，接下来我会写什么？来，马上写。好。换了之后，接下来的这一行写什么？好，不要。有些人写好，但是有1/3还没写，知道？马上跟着写。这个步骤要写什么？你先写，写的时候再跟我对。你写好了吗？佳敏，你这里算了，真的，真的。小珍都不会，好不能啊！小珍都不会。用啊！你赶快重写，再写一次。问人的，你们问人的哦，我都很不放心。如果你是问人的，请你要盖住自己手写。如果你有跟我讲说老师我有信心我都会了，你就可以不用再写一次。好，你有信心你会吗？你上来写给我看。啊！我说我大字而已。上来写这个，写一行而已。我把它1减x换成负刮x减，来上来写。真的，上来。其他人自己写，赶快写。他写完了。一定要写，不能拖了。3个回来啊！同学，我时间很贵，我只剩下12分钟而已。哇，你要会。明天也不也是明天的事情呢。负2减1是这个意思。好，可以请回坐。来，同学看这个。他这种写法，来注意看哦，注意看，因为多数人不会。这一题已经会了，你举手。你跟我讲说你很有信心会的，举手。你看吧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连我都不敢举手。
举手。半个举一半。你就有信心跟我讲说我会了。就是我。老师，郑老师他味道在哪里点啊？看我这里，其他人都不会啊，全部看我这里。你要很有信心跟我讲说，老师我这里绝对没有问题，这才叫真的会。首先他把这个变这个，他直接把一减的变成换成他可以这样吗？绝对不可以。是负括号 x 减1，负括号 x 减1是代表负 x 加1呢，不是负 x 减1哦。好。那但是我要的是 x 减1，你不要再把它乘进去变成负 x 加1，不要，因为我要的是 x 减1，我要看到 x 减1，所以多了一个负号，这个负号就穿过去到这边来，可以吗？它基本上是这个样子 ，x 减1 ，y 减3，加上3乘以这个，那就变成是3乘以负括号 x 减1。然后后面再跟着3y加5，省略乘法。那乘以负的3乘以负的，这个相当于是负1了。3乘以负1这个负号，你就把它拿到前面了。所以我们通常都会直接这样子写：3乘以负的，因为3乘以这个变成3乘以这个，对不对？那3乘以负的跟它合并起来就变这样子，所以加法这样。变减法，所以是3倍这样。先把第一个步骤写好。第一个步骤是关键，你在写的时候要想清楚。这个步骤有了，你就模仿刚刚的那个算法，这个应该就很简单。因为关键就在这一个而已。除非你有刚刚那几个同学那么有自信，全部人都要给我重写一次。刚刚举手的那几个，他勇敢的举手，我就相信他会。其他的你都要再写一次。然后再来填空格。再来一样，不可以懒惰，填空格。他们两个乘起来要等于这一个，这两个乘起来要等于它，所以这个空格可以是什么？这个空格必须他们两个都有，才会填这里。来，这个空格事实上就是公因数了，公因式，这两串的公因式，公因式填这里，他们两个有的你才可以填这里，自己来。然后把它写完，千万不要只写到这里。如果你写完之后，你还要再把最后答案写出来，你把它这边擦掉。不是这样就算，不是你空格填完就答案了，没有了。加油！大胆一点。
都不一样，就没办法提供意思啊。然后你不觉得它是哪一种形态？你不知道。看到了这个。有信心会努力。来 ，OK， 看黑板哦。除了刚刚举手的以外，其他两看这边，这个空格要填什么？必须这一个有的东西才可以填这里。所以他们两个到底有什么东西是都有的？它有 x 减1，后面这里也有，所以我这个空格就当然是填。还有东西吗？还有吗？没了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只能填 x 减1，那上面乘以它要变它，所以上面要放什么？这一整串要由它们两个乘出来，所以你这个被挖掉了，还是在什么？负3y 加5。这两个乘起来必须等于这个，所以这个被挖掉了，因为这个放在这里，所以还缺什么 ？y 减3，这样叫做因式分解完成。但是你还要写答案，最后答案会等于什么乘以什么？要写好。请把它写完，请把它写完。那你在算其中其他题目的人遇到困难，跟我讲，你直接解决你的问题。这两个还会我这个我会配置那个写字写得很认真，就是很用心的在写，自己学会的东西啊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如果你学不会的时候，你写出来的东西就是会乱写。你写出来那个笔记看得出来，就是会比较不用心，因为你不会，不会，你就会觉得写没有意思，就会乱写。
你看我只剩2分钟哎。没有，红佛了。到1分钟而已，对不对？没有来，30秒。到1分钟。 30秒。所以时间很宝贵，叫你们要好好的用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大部分人都会有，但是缺点就是你们这个没有写括号，这个没有写就会错。你基本上是2个括号，2个括号，第一个括号要把这个包进来，第二个括号要包这个，你应该是2个括号，再包这一个跟这一个，所以这个包进来是没有写。 而且我还想提一个东西，因为那个负号太碍眼，我可以把它想成是提负2，可以吗？这里可以提负2，这里可以提负2，那个负号太碍眼，所以我们会提这样，负2提出来，负2提出来，对，提出来的时候是什么东西？24得8，对不对？所以剩下什么？4弯，2×9=18，所以剩下9。为什么用负号呢？因为负号被我拉出去了。 共用，然后最后 x 减1，到这边才叫结束，到这边才叫结束。有负2括号，这个括号，这个括号。那当然，前面这个负2这个括号是给什么？回去31到33的作业再写一次，一定要写。然后明天问我你哪里不会，我解决你的问题。先自己说，下课。对。你怎么会雷神哦？